讲到交通安全，台北市嘛有一个车祸。台北市呢，南京东路市单伫昨下晡发生死亡的车祸，一个细叶的驾驶可能是因为精神不好，赛车冲起的人行道弄到3个过路人，其中一个70岁县长负责人，伊是做市长志刚，伫引导这个目暗的人行的时呢，互弄到了，送去病院急救嘛救无活。这个细叶的这个吊水驾驶，可能是因为伊的亲人过身，处理完后事了后呢，搁去送回赛车时呢，精神不好，才会出意外。几位民众徛伫咧顶仔骹，后一秒熊熊一台车冲入来，3个人当场轰弄飞倒在地，有人受伤，艰苦甲爬起来。不过这个70岁阿桑倒伫咧涂骹，就无个叮当，当场断气。听到声音就嘣一声这样子。车祸现场真乱，现场阁有死者的攀影、下影含雨伞，轿车车头嘛互弄甲密密冒冒。警察来到现场了后，随回封锁线。代志就发生伫咧昨下晡5点多，伫咧台北小巨蛋边啊，南京东路四段快递民众听到“砰”一声，目惊一条。砰一声嘛，然后我看到的情况下，就有一个年纪很大的倒在地上嘛，然后有一个小姐是坐在那个梯子那个前面。事发当时，这台黑色轿车车是愈驶愈偏回正平，赛车姓叶的驾驶敢若伫咧送回时精神不好，大油门为顶仔骹冲过去，害一个市长志刚过身，疲劳赛车互一人死去，2人受伤。造成2名伤者轻伤，1名伤者送医后急救无效死亡。那驾驶初步检测酒精浓度为0。姓叶的驾驶精神时精神状况无好，原来伊伫咧迄天才甲破病经过情人送走，处理完后事，各关送回，人是真自责，落尾嘛欢喜过世，第时做上班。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